假洋牌真国货。最近呢，我看有个叫元气大森林的饮料特别火爆，是不是啊？创立4年，估值140个亿。但是你看这包装，这名字还印着日本国株式会社啥啥监制，这妥妥感觉是隔壁邻国的进口品牌吧？其实呢，公司在北京，而至于上面印的什么株式会社，那就是他自己个儿啊，去日本注册了一个空壳公司，然后呢自己监制自己啊！我当场待在原地呀！当然了，在让人误以为自己是进口产品这件事情上面呢，远远不止人家阿元一家。来，那个叫名创小优品的，给我站起来！你看看啊，这名字，这 logo 是不是感觉像日本的无印良品加优衣库呢？哈哈哈哈！对，你猜对了，这也是国产货。人家的前身呢是广东佛山的10元店，然后学鉴真东渡去注册了一个新品牌，就是这个阿明优品。那这些呢，统称是国产日本品牌，产品的设计、制造到创始人全是咱们中国的，但是披了一身日本马甲，让大家误以为这是日本牌子。还有像奈雪的茶，其实呢是广东的茶啦。有国产的日本品牌，就有国产的各国品牌，比如上海的韩束、广州的韩后、山东的韩都衣舍，韩流来袭；杭州的诺贝尔、东莞的马可波罗、佛山的蒙娜丽莎、瓷砖3剑客，这顿时感觉啊，我们真是在一个地球村里呢。而这其中呢，玩得最脱轨的当属快乐源泉金克拉这个肥料品牌，包装上面是老外，号称美国圣地亚哥农业集团研发。当年的电视广告一口气出现了非洲人、美洲人以及亚洲日本人，产品英文名字更是大气呀，叫金克拉。一查呢，人家是河南郑州的，所以你看呢，明明是国产的，挖空心思跟老外扯点关系，好像立马感觉高大上。而这套路呢，无非就是第一，直接起洋名，简单粗暴；第二，所有的研发、生产、销售都在咱们国内，但是人跑国外注册一个公司或者注册一个国外商标，马上就变进口货。第三，更加敬业一点的，当年达芬奇家具东莞生产，深圳出港，运到意大利，绕一圈再回到上海，报关进入国内。流程上来看，真算是进口啊！你说人心思都花在这儿，难保不翻车。比如名字里全是字母的上海女装品牌拉夏贝尔，去年亏损20多个亿，子公司破产清算，而今年业绩更惨呐，上半年销量同比下降了60%多。而有趣的是呢，很多真的国外品牌为了中国市场挖空心思，用信达雅的中文名称拉近跟我们的距离，比如手表的浪琴，汽车的奔驰，洋快餐金拱门。那除了金拱门，另外几个真是感觉汉字组合很有格调啊。所以做产品乔装打扮不是长久之计，自信一点，别去抄捷径。那有假人呢，憋到现在终于说话了，那有没有起了洋名但一听就不像是老外的呢？假人有啊，托尼啊，一听就是国产发型师，有没有？这才是深入心，记得点赞关注。